欢迎大家收看 Cloud 环球资讯。今天我们来聊一聊特斯拉。特斯拉的股价呢，今年会跌至100美元左右的水平吗？2024年，特斯拉在电动汽车市场面临着比以往更激烈的竞争。其他大型汽车公司现在都在生产极具竞争力的电动汽车，这使得特斯拉不得不降价。到2023年年底啊，特斯拉在美国电动汽车市场的主导地位从 62% 下降到了 50%。尽管特斯拉老板埃隆·马克思进行了降价，这一政策导致了第四季度的收入呢，同比仅仅增长了 3%， 利润大幅下降 40%， 因此特斯拉的股价出现了下滑。那么特斯拉的股价是否注定会在2024年进一步的下滑呢？特斯拉预测啊，2024年的销量将下降，低于其目标增长率。这种预期呢，有效放缓，加上激烈的竞争，尤其是来自中国电动汽车制造商比亚迪的竞争，以及与竞争对手利润率差距的缩小，可能会限制特斯拉2024年的股票潜力。部分原因是呢，在竞争的推动下，特斯拉希望并需要生产新型廉价电动汽车，但这种变化让人担心特斯拉的表现会如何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请点击订阅按钮，加入我们 Ducas Copy TV。 自2008年以来，你获得的全球最大金融市场相关的信息，这是重要的枢纽。在这里，我们将为您带来不同视角，提供更直接、独立、无广告的高品质内容。埃隆·马斯克的领导力即是特斯拉的优势，也是一个变数。他的远见着实将特斯拉推向了电动汽车革命的前沿，但他对核心汽车业务以外的领域关注，如人工智能和机器人技术，引发了对公司短期优先事项的质疑。此外，马斯克有争议的立场和管理风格也经常引起争论，这给特斯拉的股价增加了一层不可预测性。但特斯拉在未来几年真正应该担心的是电动汽车领域的竞争对手。中国的比亚迪正在成为电动汽车市场的重要参与者。比亚迪正在匈牙利建设一家新的工厂，并以 2.5 万美元的价格销售汽车。比亚迪甚至自己生产电池，汽车销量超过了特斯拉。新鹏和尼奥等其他中国汽车公司也在扩张，他们计划明年在更多国家销售汽车，起售价呢为 2.5 万美元。丰田也在为其电动汽车研发新的电池技术。他们表示，到2027年，他们的汽车充电10分钟可以行驶600多英里。从一开始，每个人在经济不稳定的时候，都会寻找最安全的方式储存他们的钱。瑞士证明了，无论发生什么，瑞士银行总会保管好你的钱。瑞士对其银行的信心如此之深，以至于在银行崩溃的情况下，他甚至保证每一位客户都能够得到最多10万瑞士法郎的退款。人们曾经认为，只有超级富豪能够负担起拥有瑞士银行账户，而唯一的方式呢，就是乘坐私人飞机来到瑞士，与银行经理面对面会面。好吧，这不是真的，至少现在不是了。瑞士银行 Ducas Copy 向所有人提供了基本服务，你不仅可以轻松完全的在线开设一个账户，而且它将是完全免费的。它没有月费，没有最低存款的要求。您可以在 Ducas Copy 科技银行的账户中享受23种货币、塑料和虚拟卡、一键投资、储蓄账户、区块链的操作、P2P 的交换和许多其他的特殊性。无论你在哪里，只要你有身份证或者护照，整个过程只需要大概5分钟，只需要扫描二维码或者使用描述中的链接，填写表格，然后与银行操作人员进行视频通话。或者使用手机背面的扫描文档，就这样，你在瑞士银行的账户就在同一天激活了。我们接着来聊，特斯拉的市盈率为 40.2， 远高于汽车行业的 13.7 的平均水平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如果考虑到丰田啊和福特等其他汽车公司的盈利情况，特斯拉的股价要比他们贵。高市盈率表明投资者相信特斯拉会有很大的增长，但这也意味着如果特斯拉达不到这些增长预期，就会有更高的风险。如果你想要投资特斯拉，你需要考虑你是否能够承受这些风险。据估计，该股票的公允价值仅为100美元左右。简单的说，特斯拉今天178美元的股价
远远高于了预期收益的价值。分析师们认为，特斯拉在未来几年里将继续赚更多的钱，获得更多的利润。这对特斯拉的股票来说可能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盈利和现金流的增长是公司健康发展的标志。现在请看一些分析师对电动汽车公司的预测。不过请记住，所有投资都有风险，做出明智的决定是您自己的责任。总之，在衡量特斯拉的股价是否有可能在2024年跌至100美元区间时，我们既要看到困难的部分，也要看到有利的部分。尽管特斯拉的股票可能在2024年下跌，但该公司一直在克服挑战，寻找新的成功之道，尤其是长期的。好了，今天我们就说到这里，欢迎收看 Cloud 环球资讯，我们下期再见。